睡觉打呼噜居然会导致猝死？如果你和你的家人睡觉打呼噜的声音是以下几种，那就千万一定要记住了：一、牛叫式，这种比较吵，一般就是白天太累了；二、卡痰式，这种听着卡喉咙，一般就是甜品或者糖吃多了；三、电钻式，听着比较刺耳，但实际上是正常的鼾声；四、震唇式，这种就更没啥事儿了，但可能会喷点口水；五、断气式。如果是这种，那就一定要小心了。像这种呼噜打一半突然暂停，像断了气一样的情况，叫做呼吸暂停综合征。最好呢是及时就医。之所以他打一半突然停了，那是因为他已经缺氧了。打这种呼噜的人呢，经常容易半夜把自己给憋醒，短时间呢可能只是影响睡眠，早上头晕；长时间如此啊，还会大大增加患心血管疾病的风险，最严重的还会导致猝死。今晚睡觉赶紧录一下自己的呼噜声，或者转发给你的朋友和家人，互相听一听。当你打开电梯门，发现里面居然是黑的，但凡你还敢走进去，那你走进的可能就是地府的大门。如果不想坐电梯时莫名飞升，出现以下几种情况的电梯啊，一定不要进，赶紧转发给你的家人朋友，就算遇不到也要收藏好。一、电梯门都还没开，就能听到很大的声响，这说明啊，电梯的某些机械部件很有可能已经处于一个快要坏掉的状态，你要是站上去啊，很难保证不出问题。二、开门后灯光频繁的闪烁，这点和灯光全黑其实是一种情况，这说明电梯的电路很有可能已经出现了状况，这个时候出现危险的概率大大增加。三、电梯的轿厢和楼层之间差距过大，这种情况相当危险，一旦电梯突然启动，那被卡在中间的你后果不堪设想。四、电梯门不断开关，大概率是门锁系统出了问题，这种情况极有概率被夹伤。五、电梯楼层显示异常，这种情况呢就是电梯的控制系统出了问题，轻则被困在里面，重则直接飞升。最后你知道为什么电梯里明明没人，却还是显示满载吗？如果你在路上看到这种地板冒蓝光，千万别好奇去看，但凡你敢靠近，后果将不堪设想。以下几个生活中会出现的危险信号，赶紧转发收藏，就算用不到也要保存好。一、热水器滴水，如果你在洗澡时候发现热水器在滴水，那运气好呢，可能就起点小火；运气不好，直接给你爆了。冷知识：热水器下面的小开关叫泄压阀，当热水器的内胆压力大于外泄压力时，它就会自动出水泄压。所以只要不滴，或者啪啪啪啪持续滴水，或者有什么异常声响、水温失控的情况，它可能就会直接爆炸。尽量每隔2、3月定期掰开关检查一下。二、地上冒蓝光，这可别以为是什么灯光秀啊，也不是什么自然奇光，它是煤气泄漏了。但凡遇到一丢丢火星，都可能被直接引爆。遇到地上冒蓝光啊，第一时间赶紧远离，然后拨打119。三、手机冒白烟，如果出现这种情况，我不说你也应该知道会发生什么，手机一狠心直接给你爆了。你觉得不可能发生？那我问你，有没有出现这几种情况？手机莫名发烫，充电充不进去，电池鼓包，甚至有液体渗出。回答我 ，Look in my eyes。要是这个时候你插牌还放在床上，哎呀，那你的床也可以跟着一起换新啦。最后，你知道为什么洗完澡后会全身痒吗？30秒我就能猜出你用什么手机刷的视频，我只需要说出10个手机型号，但凡出现你的，那你就被淘汰了。越往后越小众，我就不信你能逃得掉。第一批 iPhone 16、小米15、vivo X200直接淘汰，我敢说啊，这一波直接淘汰了60%。第二批红米K80、OPPO Find X8、华为 Mate 70淘汰。第三批一加 S5、iQOO Neo 10、荣耀 Magic 7直接拜拜。还没被点到，别急，马上就点到你的了啦。第四批真我 GT6、iQOO Z9 Pro、荣耀300淘汰。评论区还有存活的吗？但没事，最后一批 iPhone 15、iPhone X、iPhone 11直接抬走。要是这样你都能幸存，那你的手机是真的小众。评论区发我长长见识吧。当你在路上看到这种头部后移、颈部扭转、姿势诡异的鸟，赶紧远离，千万别好奇凑近去看啊！一旦碰到，就会沾染上病毒，头痛发热不说，甚至会得虎眼病。但这还不算什么，下面几个动物的奇怪行为，遇到了一定要远离，不然啊，可就不是得个病这么简单了。赶紧收藏转发，就算遇不到，也一定要码住。一、举手的熊，如果你在野外看到一个身影在向你招手，千万不要靠近，因为这很有可能是熊在模仿人类，而它的目标就是活吃你。熊比你想象中还要聪明，就算在动物园也要小心，因为有的熊甚至会躲在门的上方偷袭进去的。二、站立的羊，网上就有一段令人起鸡皮疙瘩的山羊站立视频，虽然被辟谣，但如果你真遇到了羊在你面前站起来的话，一定要小心，因为这说明它已经进入了撞击蓄力状态。要知道，山羊可不是真吃素，小鸡仔要吃，你的手指它也能一口咬掉。三、偷听的老鼠，不管你是准备放捕鼠器还是老鼠药之类的，都不能说出来，否则它很有可能晚上会来咬你报复，因为老鼠是会偷听的。据说成年老鼠的智商相当于8岁的小孩，所以如果你在角落看到老鼠的话，不用多说，不经意之间把老鼠药倒下会更有用。四、抬头的猪，普通的家养猪啊，不管干什么都只会低着头，但如果遇到那种在吃饭的时候还会抬头盯着你的猪，
不要犹豫，抓紧时间让它上钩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只需要30秒，我就能猜出你正在玩的游戏。我只需要说出10款游戏，只要有1款出现在你的手机里，你就被淘汰了。我敢说啊，90%的人都不可能幸存。第一组，王者荣耀和平精英直接淘汰，开局就是大的，想必这里就已经直接淘汰一半了吧？第二组，崩铁、原神、绝区零、你优全部拜拜，这下是不是已经汗流浃背啦？第三组，蛋仔派对、圆梦之星、腾讯双胞胎直接拿下。第四组，火影忍者、阴阳师、金铲铲之战淘汰，都到这儿了，不会还有没淘汰的吧？别急，第5人格起飞。第6组，我的世界、明日方舟、明朝、QQ 飞车，能到现在都还没淘汰，那你是这个？不过还有最后一批，好评明朝三国杀、超绝长腿 CF、1秒命令三角洲、进取合集、QQ 炫舞，要是这你都能幸存，那你玩的游戏该有多小众啊？评论区发我看看我玩过没？你以为住酒店把门锁好就能万事大吉吗？我只需要2步就能进入你的房间。1，在前台登记时偷看你的身份证号码；2，在你出门后伪装成住客，让酒店员工给我开门。不想出门在外遭遇不幸，以下这些酒店的暗示赶紧转发给朋友，就算用不到也要收藏好。1，如果工作人员突然敲你门，问你需不需要挂请勿打扰，那就是门外正在有人打架或者滋事，这个时候尽量不要出门。2，如果你刚办好入住就来敲门，问你是不是一个人住，潜台词就是你被人跟踪了，这个时候千万不要出门。3，工作人员要是说您好，外面下雨了，潜台词就是酒店有高危人群入住，赶紧锁好门窗。4，办理入住时，前台一定要让你留下紧急联系人的电话，说明前不久有命案发生，一定要小心。最后，你知道工作人员突然问你是否需要更换房间，是在暗示什么吗？当你出门在外，看到有人这样盯着你，千万不要和他有眼神接触，不然将没人知道你会遭受什么。以下几个出门在外的保命知识一定要知道，即使用不到也要收藏好。1，陌生人问路，遇到老人或者小孩，甚至是残疾人找你问路，你最多帮忙指路，但千万不要带路。现在这个社会，100步之内一定有便利店或者交警，既然他都是本地人，但为什么偏偏找你问路呢？2，陌生人帮忙，像是有男生找女生帮忙给女朋友送卫生巾，或者老人来找你说小孩丢了，找你帮忙，你能帮的只有一件事，那就是帮他们报警。但凡你自己去帮了，那能发生什么我就不好说了。3，保管东西，当你在车站之类的地方，如果有人想请你帮他保管东西，一定要拒绝。设想一下，你会让陌生人帮你保管东西吗？如果你真的答应，那你保管将会是让人万劫不复的违禁品。最后，如果你的朋友想带你去那种不发达的小山村体验自然，你会去吗？家人们，你们听我说，9块9的纸巾千万不当然可以用。你看这摸着不就是普通纸巾的触感吗？而且我标的是木浆，能有什么问题？不对，光看木浆是不够的，只有原生木浆用的才是新材料，不然一些碎布片、碎纸壳，甚至还有垃圾。顺便还能再送你1、2只小宠物，全部打散，都是木浆吗？这叫做废物利用，做环保吧。这劣质漂白剂、荧光剂再这么一加，这就是优质纸巾啊！几毛钱的成本，我赚100-200万，那都是我赚少了。千万要记住 ，GBT 20808才能用来擦脸 ，GBT 20810只能用来擦桌子、上厕所。而且这些毒纸巾用久了之后会皮肤过敏、嘴巴长泡，也算不得什么。长期用也就影响怀孕罢了。毕竟谁又会怀疑一张纸呢？嘘，你可别说出去了。家人们听我说，9块9的耳机真的快别戴！9块9的耳机有什么不能戴的？我都卖的这么便宜了。再说了，我用的都是高多，全是回收塑料凑的，外面就套了个塑料壳，电力直接超了几10倍，而且废料里重金属也超标，甲醛也超标，这戴久烂个耳朵也没啥嘛。那新闻里说，哎呀啥会引起癌症，你真的信吗？你要是感觉比其他的耳机声音小，你调大一点不就完了吗？不行，戴久了损伤听力，长时间就会耳鸣耳炎。那你只该怪自己耳机戴多了，跟我这个恩人又有什么关系呢？你说对吧？不到30秒，我就能猜出你的 IP 地址，也就是你的省份。我只需要说出10个地址，但凡出现你的，那你就被淘汰了。我就不信这次还有人能幸存到最后。第一波，广东、广西老表直接淘汰，这刚开头不会就已经淘汰一大半了？第2波，河南、河北淘汰。第3波，四川、重庆、川渝打包送走。我看现在怕是已经没人幸存了吧。
第4波山东淘汰，没点到你，高兴早啦。第5波辽宁、吉林、黑龙江、东北老铁打包淘汰，就这样还能幸存的？评论区列阵，下个视频就轮到你们了。如果有人拿你的隐私照来威胁你，那恭喜你，你不但不用给他钱，他甚至还要赔你钱。我最近就是在网上刷到，你下载的某些 APP 其实只是骗子用来盗取你信息的工具。从你注册的那一刻开始，只要你同意了他的权限要求，那你的后台就会被扒得一干二净，从通讯录到相册无一幸免，甚至连你的家庭住址他都一清二楚。然后等待你的就是骗子的勒索和敲诈。所以尽量不要去下载一些来历不明的软件。那如果真不小心中招了，首先一定不要给钱，就算你给了钱，他还是会变本加厉的再来勒索你。遇到这种情况，完全不需要慌，你只需要一口咬定这就是 AI 合成的，全是对方瞎编的，然后再要求对方拿出证据。但凡他向你展示了窃取的后台数据，那就直接可以送他一个银手镯了。那如果没有证据，这个就是造谣侵犯你的名誉权，直接告他，让他赔钱。无论如何呢，你都要清楚，你才是受害者。为什么半夜12点不能照镜子？因为古代都是铜镜那黑漆麻糊的，啥也看不见，谁闲得一天到晚去照镜子啊？所以很多所谓古时候的规矩，其实只是现代人曲解了而已。为什么家里的窗户不能对着床？因为古代的窗户它是没有密封条的，你对着窗睡不会被冷醒吗？为什么你的鞋头不能对着床？因为早起穿鞋不方便。为什么你妈总是不让你抖腿？因为古代的座椅大多都是榫卯结构的，腿抖多了，椅子容易散。为什么厨房卧室不能挨着厕所？因为古代它叫做茅厕，没有冲水，你挨着不臭吗？那为什么隔夜的水不能喝呢？因为古代蚊虫多，一不留神掉水里，你喝了中毒都不知道。所以根本就没有那么多的迷信。像你右眼皮跳了，那可能只是你没休息好。那如果你左眼皮跳了呢，那就赶紧去买彩票。最后，你知道为什么半夜不能洗头吗？苹果明年都要推出全面屏了，看看你们还在搞什么折叠？全面屏咋了？无挖孔加屏下摄像头，这就是我们高贵的 iPhone 用户。你们安卓也有吗？vivo Nex 3 ，OPPO Find X， 红魔石口夹，1加7模拟屏，2.0独家飞机有的兄弟，有的。像这样的手机呢，我们还有好几个。我看是直接把摄像头给去了吧。小米 Mix 3前置在底盖 ，vivo Nex 呢前置能升降 ，OPPO Find X 呢前后都是滑动。你这升降滑动的不好使，我们做的可是屏下。小米 Mix 4，你要的屏下。几年前的机型你好意思拿出来说啊？那以前的技术都不够成熟，你看现在哪里还有安卓的红魔石炮加努比亚 Z7 Ultra， 现在还在做的，我操！别墅里面唱 K。